你好，欢迎收听。嗯，你有没有过这种感觉？就是好像卡在某个地方了，特别想改变点什么，但又不知道怎么开始，就像在一片黑森林里迷路了一样。没错，这种感觉其实挺普遍的。今天我们想跟你一起梳理的，就是心理学者陈海贤老师的一本新书，叫《走出黑森林：自我转变的旅程》。走出黑森林。对，这本书的核心观点，其实就是把自我转变看作一场探险，一场穿越未知，最终找到真实自我的旅程。听起来就很吸引人。所以我们这次探讨特别适合那些感觉内心好像有个声音在小声说我想活得更像自己一点，但是呢又有点迷茫，对吧？对，不知道那个第一步该往哪儿迈。是的，书里提到，这种想改变的冲动，很多时候它源于我们内心的一种拉扯。拉扯怎么说？就是我们一方面呢渴望与众不同，想要自己说了算，掌控自己的生活，但另一方面，我们又特别需要归属感，渴望被爱、被接纳，所以有时候又会去顺应别人。哦，我明白了，就是既想要做自己，又害怕不一样带来的孤立。没错，当这种矛盾、这种张力越来越强的时候，那个念头，我想要活出自我，或者说我想要点不一样的，它就冒出来了。这就是书里说的转变的召唤。对，就是这个召唤，它可能出现在你觉得工作没意思了，想换行，或者一段关系让你觉得很累，想结束，也可能就是一种说不清不明的迷失感。书里用了一个比喻，我觉得特别好，就是龙虾脱壳。龙虾脱壳。对，说自我转变就像龙虾换壳，那个旧的自我就是旧壳，待在里面挺安全的，但是吧，它限制你成长了。你必须经历脱掉旧壳那个过程，虽然新生的自我会暂时很脆弱，但这恰恰是成长的必经之路。这个比喻很形象，对脆弱但是必须。是的，还有那个南希里根的故事，他摔了一跤之后，才突然意识到，我真的老了。有时候就是需要跟现实这么硬碰一下，我们才能真正接纳一个新的自我认识，放下旧的那个我。理解了。那想象这个召唤，第一步要做什么呢？感觉是最难的。书里强调了一个词儿，听起来特简单，但是其实分量很重，就是我想要。我想要。对，这3个字代表的是你的真实意愿，你的自我意志。书里那个 Costco 妈妈的故事你记得吗？他儿子非要拿货架最下面那箱可乐。记得，他真的就费好大劲给搬出来了。对，重点不在于那个要求合不合理，而在于那个妈妈她选择去看见和尊重孩子那个当下真实的想要，这对自己也一样。但是很多人会说，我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这个怎么办？这个问题很常见。作者分析说，很多时候这可能不是真的不知道，而是不敢知道。敢知道，为什么会不敢？比如书里提到的李女士，她从小可能因为家庭环境被贴上了穷女孩就该怎样怎样的标签，她的很多渴望可能很早就被压下去了，因为她潜意识里害怕，如果清楚地表达我想要，可能会带来冲突，或者不被家人、社会接纳，会痛苦。原来是这样，害怕那个想要带来的后果。对，所以能区分什么是发自内心的我想要，什么是别人觉得我应该要，或者社会告诉我应该要，这一步就特别关键。明白了。所以当我们真的面临选择，比如说换工作或者处理一段关系的时候，就不能光是算计哪个选项好处多，哪个坏处少了。对，那个是外部视角。书里建议要把视角转回内在，更多的问自己，通过这个选择，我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成为什么样的人？这听起来更深层了。这就涉及到书里说的核心自我。我们每个人其实有很多种可能性，可以成为很多个可能的自我，但核心自我是那个最根本的，是你的基石。书里叫它保护性价值观。保护性价值观。对，就是那些你无论如何都不能放弃、不能拿去交换的东西，它们定义了你是谁。比如呢？比如书里的豪庭，为了守护他看重的尊严这个核心价值，他宁可放弃看起来很优渥的婚姻和财产，选择从零开始。这个选择从外人看可能觉得太不值了，是吧？但恰恰是这种看似不理性、不划算的选择，
才真正定义了他的核心自我。找到这个核心自我是很关键，但找到了之后呢，这个新的我，或者说更真实的我，一开始应该挺脆弱的吧？有没有什么办法保护它？问到点子上了，这就需要书里提到的另一个重要概念——容器。容器，像瓶子、罐子那种？哈哈，可以这么理解，就是你需要一个安全的空间，或者一段时间，让这个新生的自我能够慢慢成长。在这个容器里，你不必立刻就完全抛弃旧的那个自我，可以有一个过渡。就像给种子发芽提供一个温室。哎，对，就是这个意思。比如生物学家贾雷德·戴蒙，他年轻时在职业选择上很犹豫，他父亲就建议他给自己半年时间，就待在家里写作、思考，什么都不用定。这个我知道，他后来真的成了很厉害的学者。那半年就是他的容器。完全正确，那半年就是一个时间上的容器，让他最终确认了自己真正想走的路。但不是每个人都有条件给自己放半年假吧？对我们普通人来说，这个容器能是什么样的呢？其实可以很灵活，这个容器不一定非得是脱产休息，它可以是在你现在的工作场景里，悄悄地培养一项你想发展的新能力。比如书里那个刚升职的管理者 L， 他就在旧岗位上有意识地去练习新的管理技能。在旧环境里做新尝试。对，或者拓展你旧有的能力，用到新的领域。比如那个想转行做心理咨询的设计师，他就在业余时间尝试把设计的思维用到助人上。这也是一种容器。是的，甚至可以在熟悉的环境里尝试扮演一个新的角色。比如那个课程设计师阿红，他想做教练，就开始在公司内部尝试用教练的方式去跟同事沟通。所以容器的形式很多样。非常多样。有时，当你觉得环境暂时真的很难改变，动不了的时候，你甚至可以把眼下的这个困境看作是一个暂时的容器。把困境看作容器，怎么理解？就是你意识到现在可能不是突破的时候，那就不强求，先苟着，利用这段时间观察、学习、积蓄力量，这也是一种智慧。苟着积蓄力量，有意思。这么听下来，转变好像也不是我们一步步计划好，然后按部就班就能完成的。确实不是。很多时候，转变的发生需要一个契机。契机？偶然事件吗？对，往往是某个偶然发生的事件，它突然就打破了那个平衡，新旧自我之间的那种微妙共存再也维持不下去了，逼着你必须做出选择。感觉这种时刻压力会很大哎。会。而且这种契机来临的时候，常常伴随着很强烈的，甚至是看起来有点不理性的情绪或者冲动。比如前面说的郝婷，她最终下定决心离婚，导火索可能就是一件特别小的事儿。还有那个设计师小齐，因为一个设计细节上的坚持，对方不让步，他当场就辞职了。这种冲动时刻，我们通常会觉得是不是太情绪化了，事后可能会后悔。有可能，但书里提醒我们，这种冲动它不完全是负面的，它很可能是你内心积蓄了很久的力量，终于找到了一个爆发口，它反而是发现真实自我的一个关键时刻。怎么说？它可能会让你一下子看到你一直以来在逃避的弱点是什么，比如吴世红意识到自己内心深处对失败的恐惧，也可能让你瞬间清晰你内心真正渴望的是什么。就像书里的果果，经历了一些波折，最终还是选择了自己热爱的心理学。关键时刻照见内心。对，不过书里也提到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有时候不做选择，暂时接纳现实，维持现实，它本身也是一种选择。暂时不选也是选择。是的。比如那个在大厂工作的大岗，他内心很想离开，但最终还是选择暂时留下来。关键在于这个留下的选择，在那个当下是不是他听从自己内心声音后做出的决定。也许时机还不成熟，也许他还需要在那个容器里再待一会儿。明白了。关键还是那个选择是不是呼应了内心的声音。没错。好的。今天我们跟着陈海贤老师的这本《走出黑森林》，算是初步探索了一下自我转变旅程的这个缘起阶段。我们聊了怎么听到内心的召唤，
怎么去重视和分辨那个我想要，然后找到自己不能妥协的核心自我。对，还有怎么运用容器这个概念，给自己创造空间，去培育新的可能性，以及怎么理解契机在转变过程中的那种爆发和推动作用。希望书里的这些理念、这些故事，还有我们的讨论，能给你带来一些新的视角吧。希望能帮你更好地理解自己正在经历的，或者曾经经历过的。不管你现在是感觉清晰，还是有点迷茫，认识到转变它本身就是一个过程，这或许就能带来一点力量。是的，那么最后也留给你一个问题去想一想：此时此刻，如果让你找出一个定义你核心自我的、绝对不能拿来交换的价值，你觉得它会是什么呢？以及今天或者这个星期，你能为自己探索一点点新的可能性，创造一个什么样的，哪怕是微型的容器呢？